你绝对想不到啊，净水器已经成为厨房电器中最大的智商税。那轻点的是节食，重则是致癌。那商家不拿点东西来吓唬你，怎么利用你这个恐惧心理，让你心甘情愿掏腰包呢？有些人啊，卖净水器已经是明目张胆的在骗钱了，什么小分子水啊、纳米水啊、能量水啊、磁化水等等，还可以治病的水，这都是骗人的。那我今天这条视频呢，就是要把净水器说明白了，必定会颠覆呢您对于净水器的认知。视频最后呢，有写净水器的几个重点，不求各位点赞收藏，只希望大家多多转发，让更多的人呀了解真相。要我说呀，除了 RO 膜反渗透净水器外，其他的根本都没有必要买。还有什么高端大牌的净水器，那都是割韭菜的收割机。说实话呢，大部分的市政自来水出厂是合格的，但是由于自来水的这个水管老化呀，小区的2次供水水箱得不到一个科学的清理，那就可能导致这个水的一个2次污染，导致口感不好。但是我们可以选装一台净水器，毕竟花不了几个钱。但你选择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说啥的都有，反而不会选了。其实净水器很好选。首先，你在网上花个10块8块钱买个 TDS 检测笔，如果你家的自来水呢数值低于50，你就买一个前置过滤器就完全可以了。如果大于50呢，那就一定要选一个 RO 膜反渗透的净水器。过滤完的水不用烧开，可以直接饮用。至于那些喊着高端进口大品牌概念的，这个动辄大几千上万的净水器，千万不要买。也不是说咱买不起，是没那个必要，因为它跟国产1000多的出来这个水没有任何区别。再一个就是很多大品牌它其实自己没有生产力的，就是找其他工厂来代工，然后给贴了个自己的商标，那多出来的钱呢，那都是我们花的智商税。所以说品牌就是工厂和用户之间的一个2道贩子，你还别不信。买净水器呢，就记住这3点，保证你不被坑。第一，选择一个适合自个儿水质的，那个价格呢控制在2000左右。第二，你日后不想被滤芯割韭菜，你一定要提前问好滤芯的价格。你记住了，每年换滤芯的钱不要超过200块钱。第三呢，不要图便宜，你像几百块钱的一个净水器，商家是逮住一个坑一个。所以说这3点你记住了吗？我是程姐，每天分享一点装修知识。